所谓的心脏搭桥手术啊，它是在冠状动脉的两端，它就堵的两端呢，接上另外一个血管，把它一个堵的那一端呢绕过去，就像有一条河跨不过去一样，从上面搭个桥过去一样，把它狭窄的部位啊跟它跨过去，让它血流从另外几支这个血管里面把两边就接通了，就称之为搭桥手术。实际上呢，应该严格的说起来，它是个旁路手术。就像旁边开一条路一样，它的目的呢是治疗冠心病，所就是治疗那个冠状动脉狭窄堵塞以后远端血供不足引起的心绞痛啊、心肌梗死啊，搭桥手术以后改善了它的远端的血供，达到一个治疗的目的，这就是这种手术的方法和它的效果。